的家在东北辽阳古城，哎，那里有太子河水松柏长芒啊，见那青山绿水旁，门前两棵大白杨，屋后垒的庄稼院有我的爹和娘，哎，自己编的行不行，朋友们？老妹儿，我从小就学会了二人转呐，从小开始跟随这个小戏班四处去闯荡。遭过罪，闯遍了关东的城和乡，腊月里回到家，大雪飞扬，哎哎呀，嗓门我从小嗓门就亮啊，嗓子好，就像那个十八调都在我的心里装啊，唱一段靠山调，我给朋友们来参拜，唱一段鸳鸯舞，更更加优美寻一场。说说人间的悲欢事，唱一段小拜年，喜气洋洋，哎哎哎呀，二人转呀，足共赏百花齐放啊，给朋友们问声安，理所应当啊，一祝愿各位大姐年轻美丽又漂亮，二祝愿各位大哥多多挣钱好风光，三祝愿各位老妹儿找一个好对象，四祝愿各位老弟事业有成更辉煌，五祝愿大爷大妈天天保重身体健壮，六祝愿六